原来老夫老妻也可以这么幸福。实际上，谦哥本身就是一位宠妻狂魔，他和妻子白慧明结婚之后，从来没有让妻子下过厨。在节目中，千嫂为了展示一下厨艺首秀，她决定给谦哥做一顿晚饭。听到这样的消息后，谦哥也感到非常诧异，因为他非常了解妻子。平时，千嫂连面条都没下过，他怎么可能会做出可口的饭菜呢？面对谦哥疑惑的表情，千嫂的心里面也没底了。没想到，谦哥立刻鼓励他，别害怕，有我呢。或许是得到了谦哥的鼓励，千嫂立刻系上围裙，并在厨房里忙活开了。不过，当他听到油锅里的响声后，整个人都不由自主地向后退去，幸亏有谦哥在，千嫂好不容易做好了一顿饭，两人围坐在饭桌前，心里面别提多开心了。为了庆祝千嫂首秀成功，他们还特意喝了两杯让